独木舟是一种由单块树干挖空而成的小型船舰，是原住民和探险家在水上活动和交通中常用的工具。这种船舰不仅简单耐用，而且在河流、湖泊和海岸等不同的水域中都能够自如行驶。那么，独木舟的起源是怎样的呢？让我们来了解一下。独木舟最早出现在几千年前的北美洲和南美洲，由当地的原住民利用当地的树干制作而成。当时的原住民主要使用的是糙皮桧或柳木等硬木树种，因为这些树种不仅坚固耐用，而且还比较容易被挖空和加工。制作独木舟的过程很简单，首先选择一棵适合大小和形状的树干，然后用凿子或火烧等方式将树干中间挖空，最后再用油或树枝等材料封住船身的缝隙，以提高船舰的稳定性和浮力。制作好的独木舟可以用来渔猎、交通和战争等多种用途。原住民利用这种船舰可以更方便地穿越河流、湖泊和海岸，并且可以载运更多的物资和人员。在战争时期，独木舟也成为了原住民和欧洲殖民者之间的主要武器，并且发挥了巨大的作用。总之，独木舟是原住民智慧和技能的结晶，也是美洲地区最早的水上交通工具之一。现在，独木舟已经成为了一种受欢迎的运动和休闲活动，吸引了许多人士前往水上体验和探险。